原标题：清朝留下一群移民，无国籍状态200多年，如今终于加入中国。1911年，孙中山发动辛亥革命，次年溥仪宣布退位，从此清朝灭亡。尽管辛亥革命推翻了中国千年的封建社会，但清朝灭亡之后，其实还留下了许多问题，比如在珠穆朗玛峰南翼的吉隆沟，这里是中国西藏跟尼泊尔的交界处，清朝晚期朝廷腐败，而且受到一国欺负，根本没有多少时间管这边的事情。清朝灭亡后，这里有一群人直接没了根，吉隆沟属于中国境内，这群人被称为达曼人，他们原本是尼泊尔人的后裔，但后来迁徙到中国境内，他们肤色白皙，蓝眼棕发，受当地环境影响，达曼人皮肤大多比较黝黑。西藏与尼泊尔交界处，这里生活环境并不好，这群人怎么会在这里生活呢？这还得从乾隆时期说起。当时西藏地区尼泊尔崛起，成为当地强者，于是他们挑衅清朝国土，并入侵西藏地区。乾隆时期的清朝还是很强大的，乾隆皇帝派人带兵出征，结果把尼泊尔打得落荒而逃。当时尼泊尔的军队中有一群雇佣兵，他们原是尼泊尔的无业游民，被国家雇佣成为敢死队入侵清朝。尼泊尔军队被击溃后自然就逃走了，而这些雇佣兵并不算自己的军队，撤退时自然就不管他们，于是他们向清军投降，表示不愿再回到尼泊尔受气，想在西藏边界地区生活。对于这群无家可归的游民，当时去乾隆皇帝心一软，就答应他们了，于是他们就顺利在清朝边界生活。不过边塘地区距离中原太远，乾隆之后清朝逐渐衰落，这群人也没享受到朝廷的恩惠。这群人在吉隆沟跟藏民一起生活，被当地人称为达曼人。达曼在藏语中是骑兵的意思，暗含了当初他们的身份。就这样，这群达曼人在中国境内一直生活下来。后来清朝灭亡，接下来是民国混战，再后来是抗日战争，最终新中国成立。幸亏战火并未波及吉隆沟地区，而达曼人虽然生活在中国境内，但却没有中国的国籍。这种状态他们生活了200多年，新中国成立之后，经过数十年建设，加上改革开放政策，中国经济突飞猛进，国力迅速攀升，于是达曼人便想加入中国国籍，并多次主动提出申请，直到21世纪初，终于如愿以偿。达曼人加入中国后，立马享受到国家的福利政策，在当地部门的帮助下，吉隆沟地区家家建起了新房，还通了自来水，修建了公路，孩子上学读书，终于不用再偷偷摸摸的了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